我们经常所说的 NVH 是什么？N 的话就是我们说的噪音或者是异响 noise， 它是周期性出现的。然后 V 呢就是 vibration 振动，它也是周期性出现的。那这里的话，我把这个周期性出现标成红色，这啥意思呢？周期性是什么意思？就假如我拿着锤子在敲这个桌子，我是1秒钟敲它5次，然后呢，我是重复这样一直敲的话，那我这样的动作就叫做周期性的。而我这样的敲的这个动作的频率，我们叫1秒钟敲5次，这个是5赫兹的频率。那 H 是什么呢 ？H 我们就是这种频数性，我们说是单一的或者是短暂的这样的冲击或者是声音，它是非周期性的。什么意思呢？假如我的车在路面上面跑，前面有一条减速带，那我们车经过这个减速带的时候会怎么样？会砰一声，对吧？砰一声之后就没有了，对吧？那这一砰的一声呢，就是单一的或者短暂的冲击，或者是这样的声音，或者是我们的车哪个部件松动了，然后车在平路上面走的话，它是没有任何异常的。那如果是车走在偶尔有短暂的路面是颠簸的，那经过的时候它哒哒响几下它就没有了。那这样的话，这种情况我们就叫做单一的或者短暂的。